大家好，欢迎大家选修 Python 资料科学实作课程。资料科学旨在从资料中获得洞察，进而产生决策、行动以及智慧应用。近年来，全球各领域纷纷吹起了大数据的浪潮，其实是因为当今资料的收集、存取以及分析建模的技术越趋成熟。因此，不论是工业、商业、农业、医疗、金融、教育等等领域，都越来越重视资料的价值，并积极研发智慧应用。而 Python 是实作资料科学的热门程式语言，也是国内外资料科学家必备的程式语言之一。因为 Python 不仅是一款多用途的程式语言，更拥有完整且强大的资料科学相关套件，能充分支援资料科学家多样的资料分析需求，更能实作深入且进阶的资料科学专案。我们课程将由浅入深的带大家了解资料科学相关的理论和观念，更重要的是带领大家实作。课程内容包含资料科学导论、 Python 基础语法、资料汇入汇出、网络爬虫、资料预处理，而在资料分析的部分则包含统计分析、枢纽分析、时间序列处理、异常值侦测、相关性分析、勾栏分析等等，并让大家能够以多样的视觉化作图，如折线图、长条图、箱形图、散布图等等，来呈现资料分析的结果。此外，本课程还要让大家实作基本而且常用的监督式与非监督式机器学习演算法，例如决策分类树、分群、回归等等，并学习如何选择特征值，并且评估模型预测的效果。课程的最后会为大家导览进阶的互动式视觉化以及其他重要的技术套件，例如深度学习与人工智慧、自然语言处理与文字探勘、社会网络分析等等。本课程将一个多月的时间让大家快速且精实的上手 Python 资料科学，不仅要动手实作重要而且必备的资料科学技术，更要对资料科学有个更完整的概观以及认识。Python 拥有简洁、易读、易学的温和学习曲线，因此不论您是否有程式经验或是资讯背景，皆可入门，也非常适合作为第一个学习的程式语言。而且本课程的线上教学影片以及讨论区都可以让大家更弹性自主的学习，不论您是在职或者在学，都非常的适合。最后再次欢迎大家选修这门 Python 资料科学实作课程，也祝福大家在课程中累积丰富的实作经验，